大家好，歡迎來到語文老師的頻道。不知道大家有沒有好奇過，人類歷史那麼長，大部分時間經濟增長都是平平淡淡，毫無波瀾。全球經濟突飛猛進，屢創奇蹟，是近200年的事兒。為什麼會這樣呢？經濟要如何才能持續增長呢？今年3位諾貝爾經濟學獎得主，一個研究歷史，另外2個建數學模型。他們從歷史、理論2個維度，一起回答了人類最關心的問題：為什麼經濟會增長？創新如何驅動經濟增長？這次的獎金被分為2半，一半授予經濟史學家喬爾·莫基爾，他透過技術進步確定了持續增長的先決條件；另一半的獎金授予法國經濟學家菲利普·阿基翁與加拿大經濟學家彼得·豪伊特，因為他們建模解釋了以創新為動力的經濟增長。可以說，這些研究是這個時代我們最需要了解的經濟學知識。今天我們就一起學習一下他們的核心觀點。為什麼大多數時代增長是停滯的？近200年全球經濟又為什麼持續增長呢？理解創造性破壞模型有多重要？這些研究成果對中國經濟有哪些啟示呢？了解經濟史的人應該都看過人類社會發展曲線圖，也就是曲棍球棒圖。X 軸是時間， Y 軸是 GDP。無論是世界維度還是國家維度，在工業革命之前基本都是橫向走的。工業革命時期突然開始拐彎向上走，這種增長類型叫曲棍球棒。莫基爾研究的就是為什麼會這樣呢？為什麼絕大部分時期增長是停滯的呢？在他2016年的著作《增長文化：現代經濟的起源》中，專門研究了1300年到1700年的英國和瑞典。為什麼選擇英國和瑞典進行研究呢？因為英國是工業革命後第一個實現經濟持續增長的國家，瑞典則是最早在制度上複製英國模式並成功實現持續增長的國家之一。從圖像中我們可以看出，人均 GDP 有升有降，在400到2000美元之間上下波動，但並沒有出現長期上升的趨勢，也就是經濟沒有長期增長。哪怕中世紀出現過重犁的農耕技術、風車的能源革新，甚至1450年發明了影響深遠的印刷術，但經濟曲線增長仍然非常有限。1687年科學革命，牛頓提出運動3定律，大家的錢包依舊空空如也。這說明人類的創造和發明很多，但往往曇花一現，都不能讓世界變得富有。直到什麼時候開始發生變化了呢？那就是18世紀後期，工業革命爆發，時間點是工業革命沒錯，但真正讓一切變了樣的可不是發明蒸汽機而已。莫基爾發現，歷史上的創新之所以難以持續，關鍵原因在於知識體系不夠完善。當時的人們只知道怎麼做，卻未必知道為什麼這麼做。換句話說，發明家反覆實驗，最後掌握了一門技藝，比如航海、煉鐵、紡織，但缺乏對背後原理的了解。所以每當技術遇到瓶頸時，人們就很難做出針對性的改進。那個年代的發明就像盲人摸象，充滿偶然性。一旦出現其他變量，比如環境變了，或者資源沒了，這種創新帶來的增長就停滯了，甚至還可能發生逆轉。那麼如何讓創新不再曇花一現，而是自我接續呢？莫基爾提出，有用的知識是有2個支柱的。圖像上，右側是阿基米德在浴缸裡大喊 Eureka， 代表命題性知識；左邊是工匠正在實操，代表操作性知識。命題性知識用來解釋理論層面的為什麼，是對自然規律和原理的理解；而操作性知識就是實踐層面的怎麼做，是具體的工藝和技能，比如紡織工人怎麼織布。理論可以幫助改進技術，技術反過來又能提供實驗與資料，促進新理論誕生。這2類知識交錯上升，形成一個不斷自我強化的螺旋。只有理論和實踐互相餵養時，創新才會成為一種可以自我延續的機制。就像這張圖，阿基米德和工匠要相遇溝通，人類才能變富。今天這個結論看似理所應當，但是要知道，在工業革命之前，這2類知識是各自為政的。階級差距讓這2撥人互相看不順眼。科學界專搞學術，探索天體運行、幾何定理，嫌棄實際工藝不入流；技術界鑽研技術，工匠知道某種配方有效，但不知道為什麼就生效了。雙方各玩各的，工匠階層低，往往先通過動手發現了 how， 高貴的科學家在這以後很久才開始研究 why。這種錯位和脫節讓很多發明沒辦法進一步改進，缺乏理論指導，迭代就是靠運氣。而科學理論由於不關注實際應用，也難以轉化成生產力。所以許多當時的嘗試在今天看起來非常荒誕，比如煉金術試圖點石成金，設計永動機，這些就是因為缺乏了命題性知識的指導。直到18世紀啟蒙運動，
工業啟蒙為科學界帶來了實驗和理性精神，知識交流更加開放。下面這張圖可以直觀呈現知識自我增值的時代到来了。1651年以前，幾乎没有期刊，知識是屬於精英圈子的私人財產。17世紀中期後，開始出現少量科學期刊。18世紀後，期刊爆發性增長，那時才開始流行誠實實驗、精確測量，確保實驗結果可重複。學者和工人這才有了機會溝通，分散的經驗和理論開始匯集起來，人類終於得到了可以重複利用的有用知識。拿蒸汽機舉個例子，如何改進一台蒸汽機呢？你要有物理學知識吧，同時你也得有一線工人的使用經驗吧。两拨人对话後，科學界利用熱力學原理改良蒸汽機，大大提高了效率。工匠的實踐也反饋給科學界，催生出新的研究課題。到19世紀初，這對雙螺旋已經纏繞緊密，有用的知識大爆發，技術改良開始像滾雪球一樣推動經濟增長。一個知識與技術互動的關鍵實證就是儀器製造業的數據。圖中左邊是英格蘭，右邊是法國，黑線代表數學科學儀器，比如天文儀、測角器、顯微鏡等，灰線是其他非科學性儀器。你可以看到科學儀器在1800年的爆發性增長，說明理論與應用之間產生生態鏈。理論科學需要測量和觀察，刺激精密儀器製造，又促進更多科學實驗。這說明理論終於要開始落地了。從圖中還可以看出，法國整體水平低於英格蘭，雖然在1700年後也有上升，但沒有形成爆發性增長。這是為什麼呢？答案是制度性差異。光有用的知識還不夠，社會環境也要跟上。創新往往會觸動既得利益，遭到阻力。莫吉爾發現，在發生工業革命的英國，社會開放包容，新思想和新發明都容易被接受。英國議會取代了舊貴族的獨斷專行，變革遇到反對聲音還能夠溝通協商，而不至於被某個利益集團一票否決掉。相反，一些社會就有阻力扼殺技術進步，比如奧斯曼帝國長期禁止印刷術進入，清朝統治者擔心動亂，限制民間工商業發展，這些都是創新的敵人。所以，早在1990年，莫吉爾就在著作《富裕的槓桿：技術革新與經濟進步》中提出一個核心命題：技術進步不能單靠發明，而是靠知識之間的互動，以及制度允許這種互動發生。持續經濟增長的真正先決條件，不是蒸汽機，也不是資本，而是知識自由流動，學者和工匠能互相交流，社會允許質疑、實驗與重複驗證。如果說莫吉爾是從歷史角度揭示近代增長的原因，那麼阿吉翁和豪伊特就是建了個模，探究創新到底跟經濟有什麼關係。你可能又會覺得創新帶來經濟增長是一個眾所周知的結論了吧？但事實上，在過去很長一段時間裡，經濟學家都沒有辦法把這件事兒聊明白。1992年，兩位經濟學家發表了一篇開創性論文，正式提出經濟增長的創造性破壞模型。這個模型的理論來自於大名鼎鼎的奧地利學派經濟學家約瑟夫·熊彼特，那個最早把創新放在經濟增長核心位置的學者。阿吉翁豪伊特模型是对這個理論嚴謹的數學化。熊彼特認為，新技術和新產品的出現會創造新的產業和財富，但是吧，他把舊的產業格局破壞了，還會淘汰掉一些落後企業，這就是創造性破壞。具體來說，在阿吉翁豪伊特模型中，企業通過研發來尋求創新，一旦成功創新，便可以暫時壟斷市場，獲得高額利潤。但好景不長，下一輪創新遲早會出現，新的將舊的淘汰，原先的壟斷者要麼革新，要麼出局。我們來看這張圖，圖中有一串由立方體堆成的階梯，每一格都畫着小燈泡，代表技術創新成果。階梯不斷向右上方延伸，象徵經濟的持續增長。人們在階梯上，有人正在向上爬，搬着新的創新方塊。有的人已經登頂，成為成功的創新者，可以臨時壟斷利潤，也就是所謂的創新租金。有的人從高處跌落，代表被創造性破壞淘汰的舊企業。地面上有的人被接住了，意思是社會安全網等政策來兜底了。也有人跪着，意味着落後的產業將難以翻身。比如當年的功能手機巨頭諾基亞如日中天，那時你拿着諾基亞 N97 絕對是時尚弄潮兒。但是當蘋果智能手機橫空出世後，諾基亞幾乎瞬間崩塌。你看哈，不是諾基亞慢慢創新成蘋果，而是蘋果帶着自己的成果直接幹掉諾基亞。這就是創造性破壞的典型場景。新產品問世是創造，老牌子衰落是破壞，兩者相輔相成，推動整體技術水平不斷升高。阿吉翁豪伊特模型核心說的就是現代經濟增長不靠機器，不靠資本，靠的是知識不斷積累。企業想方設法創新，
在短時間內吃到壟斷利潤。你也可以理解成企業透過創新來逃避市場競爭。我們之前有分享過，中國商業到處都是惡意競爭、模仿抄襲，本質就是大家都不能創新，對吧？那怎麼辦呢？只能低價、補貼、發紅包，捲起來唄。阿吉翁豪伊特模型的厲害之處在於能計算、能量化。創新如何決定經濟的長期增長率是有公式的，經濟的長期增長率 G 星等於創新頻率 Z 星乘上每次創新的品質提升伽馬。創新越頻繁，也就是 Z 星提高，成長更快；每次創新幅度更大，也就是伽馬提高，成長也更快。若創新速度慢，提升幅度小，整體增長率 G 星就會停滯。其實增長和破壞在數學上是不可分的，你也可以把創新頻率理解為破壞的速度。也就是說，沒有老的企業倒下，就沒有新的企業能上升；沒有技術被淘汰，就沒有改良的誘因。想要經濟增長，就要更頻繁的破壞。增長和破壞是一體的。但這裡有一個經濟增長的內在矛盾：如果創新特別頻繁，新技術層出不窮，那我研發出的成果剛落地就被下一代取代了，連短暫的壟斷利潤都享受不到，那誰還敢投入呢？這不是在流沙上建樓嗎？隨建隨塌。除了計算經濟增長率，阿吉翁等人在後續的研究中發現，競爭和創新呈現倒 U 型曲線。圖中橫軸代表競爭強度指標，越向右競爭越激烈；縱軸代表每家企業申請專利的數量。一開始競爭太弱，壟斷巨頭一家獨大，大家都在混吃等死，沒有壓力去創新。這種情況下，經濟會停滯在巨頭的舒適區。當一潭死水開始激烈競爭時，創新率快速上升。但競爭繼續加劇時，企業被捲到沒時間研發，甚至剛創新一點就被對手複製趕超，導致創新收益難以保障，企業就不再投入研發，創新率也會下降。所以，只有在適度競爭的狀態下，大家並駕齊驅，才是創新動力最強的時刻。創新最旺盛的點，就是上方帶三角形曲線的最高點。這條曲線指的是勢均力敵的市場，幾家企業咬得死死的，你追我趕。像現在的 AI 競賽，大家都在砸錢買芯片，燒錢搞研發，誰都不敢慢下來，不然下一秒就被淘汰了。這就是經濟學家所謂的 neck and neck competition。創造性破壞模型還有一個點非常引人思考，那就是經濟增長是有代價的，而且不會惠及所有人。阿吉翁和豪伊特提醒我們，增長是大浪淘沙，總財富提升的同時產生了輸家。新技術讓社會整體更加富裕了，沒有錯，但被淘汰的企業和從業者就可能遭受損失，他們的技能、設備、飯碗都隨着舊技術消亡而消失。就像中國的下崗潮，那些為工廠奮鬥一輩子的棉紡廠工人，可能一夕之間隨着舊技術的淘汰，失去自己的鐵飯碗。所以說，如何安置創新所帶來的破壞部分，是社會需要直面的問題。如果處理不好，既得利益者可能會一起阻礙創新進程。就像歷史上織布工盧德害怕被取代，怒砸2台織布機，此後所有反抗工業化的人都被叫做盧德分子。現在的一些行業協會仍然會遊說政府保護落後產業。今天的美國碼頭仍然難以實現自動化之路，自動駕駛吊車搬運集裝箱，聽起來多現代多輕鬆啊！但工人們是不是會因此失業呢？每一次技術變革都會刺痛大批人的利益，一旦社會不解決這些問題，創新的步伐就會放緩甚至停滯下來。所以說，模型是可以帶給我們一些政策啟示的，比如適度競爭，避免過度壟斷或內捲，保護勞動者而不是維護特定的工作崗位。政府還可以通過科研補貼、稅收優惠等手段，激勵更多的研發創新。總結一下理論部分，過去經濟長期停滯，近200年突圍，是因為知識體系的完善，技術和科學開始對話，讓大家既能知道怎麼做，也能知道為什麼。在雙螺旋的緊密纏繞下，創新推動經濟增長，創新也帶來了創造性破壞，破壞的頻率越高，增長率越高。但創新需要在適度競爭的條件下才能到高點，它的破壞性讓惠及所有人成為做夢，它是有贏家也有輸家的。政府應該制定一系列政策來降低創新阻力。理論聊完，我們不妨投射到中國上，或許能得到一些啟發。思考一下，過去中國經濟曾經有20年突飛猛進的奇蹟，它是如何發生的？最近幾年又是為什麼進入停滯呢？自從2000年代加入 WTO， 中國經歷近20年經濟騰飛。我們頻道多次提過，中國之所以會迎來那波快速發展，是一個可遇不可求的奇蹟。改革開放加人口高峰加其他發達國家產業轉型，這三者共同促成了經濟快車。改革開放帶來了相對開放的市場，發達國家產業轉型，勞動密集型的產業都開始下沉，而中國適逢人口高峰，
龐大的廉價勞動力接住了這些產業，開始技術的引進和模仿。這20年基本是沿用別人現有的地圖跑高速，主要的任務就是快速把已有技術和資源鋪開。中國在這一階段操作性知識就是怎麼生產產品搞得如火如荼，所以中國有世界工廠的稱號。但是命題性知識都來自國外，說白了，中國就是搭上了這波全球技術擴散的順風車。但是吧，當經濟體量越來越大，技術水平逐漸逼近前沿，模仿型增長就難以為繼了。中國需要轉向創新驅動的內生增長。早在10年前，經濟增長就常態化了，也就是不漲了。最近幾年甚至出現負增長，房地產市場低迷，青年失業率超高，出口不振，外企撤出，投資者誰還敢投資中國呢？這個拐點的出現離不開疫情的衝擊，但更根本的問題是沒有新的增長引擎了。怎麼說呢？首先是創新力不足和內卷嚴重。為什麼中國不能實現創新？我們也分析多次了。創新需要思想自由和包容失敗的環境，它離不開制度開放。中國沒有一個開放的政府，自然無法接受創造性破壞。核心技術都依賴國外，企業數量眾多，就只能低水平重複，打價格戰。無數同質化的手機、電動汽車廠商扎堆廝殺，就是所謂的內卷。年輕人加班考證，最後只能競爭存量崗位，肯定越努力越焦慮啊。缺乏創造性破壞又卷，結果就是投入多，產出漲不了。第二就是壟斷，中國的一些行業存在寡頭壟斷，就比如互聯網，被幾家大型平台公司主導，某跳动、某巴、某書、某鹅、某團，在各自領域築起護城河。新來的 startup 靠着信念辛辛苦苦做1年，大廠幾天給你抄完，強大的法務團隊還可以反過來告你抄襲。我們上面提到了，巨頭安於利潤壟斷，那整個市場自然就缺乏顛覆式創新的動力了。第三就是龐大的國有企業把持着重要行業，利用行政壟斷地位和政策扶持，佔據行業的主導地位。國企能創新嗎？當然不能，不僅不能創新，還嚴重阻礙了市場活力和資源配置。舉個例子，銀行信貸會貸款給你一個小雞排門店，還是大型國企呢？中小創新企業融資難，因為錢都流到國企了。新興民企被國企佔了坑位，就沒有了創造性破壞的通道了。最重要的一點是，制度環境總是亂變，反復橫跳。經濟結構固然存在問題，但制度和政策環境的變化簡直是經濟的致命一擊。我們在理論的部分提到過，增長還需要一個開放的社會環境。過去的騰飛，一部分依賴於政府放權，市場和企業家發揮作用，以及與西方的深入合作。但近年來，一系列奇葩政策，比如互聯網巨頭被秘密監管，教培行業一夜清零，房企高負債擴張，如今紛紛爆雷。政策收緊，市場經濟和民營企業被衝擊了，全球化紅利也退潮了。那經濟要怎麼繁榮呢？去年諾貝爾經濟學獎頒給艾塞莫魯等人，他們研究制度差異是決定各國興衰的根本原因。當時對中國的啟示是包容性政治經濟制度，強調保障產權、法治和公平競爭，讓公眾參與，更多人分享成果。中國恰恰是反面，權力和財富集中在少數人手裡，多數人缺少保障，掌權者為了私利阻礙變革。2025年諾獎更側重技術創新的決定性，中國也是反面教材，大量的國企蛀蟲，既得利益者對已有權勢的維護，都讓創造性破壞難以在中國發生。當我們把2年諾獎的思想結合，對於中國來說，制度與創新的互動至關重要。中國的獨特體制，一黨執政，沒有西方的民主選舉，經濟上又有大量市場機制和私有企業，這種混合模式在取得經濟成果時被稱為開明專制，但它還是沒有逃過制度經濟學的預言，權力集中終究是難以增長。2025年諾獎經濟學得主們用豐富的史實和嚴謹的模型告訴我們，要想擺脫增長困局，就只能搞創新。中國要想搞創新，就只能制度改革，變成包容的政府。好了，今天的經濟如何持續增長就到這裡了。如果你也對這個話題感興趣，留言告訴我們吧。記得點讚訂閱我們的頻道，下期見，拜拜。